自身自意感染的绝望。骤雨潮汐微弱，生机撕裂伤口落印痕迹的蹉跎。失血迷雾荆棘，只想遥远前方，谁眼神太仓皇，我叫白小飞，我的身边发生了无法想象的灾难，我要活下去，并且救出更多的人。小 A， 我一定会把你救出来的。鱼蛋有麻痹的效果，大家快把身上的蛋拔掉！啊，我的蛋蛋变得好大呀！哎，这柔软的触感，哦，我都有点舍不得拔了。不好，救我！那鱼顶着剑冲过来了，快让开！你杀局长，得罪了。抱歉，踢坏了。表哥，船坏了，你们赶快躲到建筑物里。这怪物交给我了。来，啊 ！Z 叔叔变身成哪吒了，好厉害！妹妹中弹了。哎，表哥被拉进水里了，废了。小飞飞不会就这么挂了吧？表哥水性好，而且信的是春哥，号称不死纯爷们，别担心了。又坏了！啊！还我纯爷们，飞哥哥！飞同志，咱好像去了泰国呀、哎！是是羞羞，偷穿我妈妈的衣服。难言巨乳，眼睛，我的眼睛啊，一下。停！你大爷的！糟糕，全身都沾了鱼蛋，整个人被麻痹住了。刚才的打斗把水下这片区域的怪物全都赶走了，但是血水会再次吸引他们的。你们几个耳后快来帮我捞上去啊！说那时那时快，白大侠见识雄性怪物，灵机一动，使出一招美人计来。正当的妖怪疯狂地迷恋着白大侠，白大侠一个转身就结果了怪物。从此以后，白大侠和他的基友们过上了没羞没臊的快乐日子。好，两傻逼。哥哥，哥哥，那白大侠人呢？白大侠他，哎，小飞哥怎么这么久了还没游上来？不得了啊！他们没中鱼蛋，不知道。那鱼蛋会麻痹身体，飞哥刚才好像全身都是蛋，现在应该沉在水底快嗝屁了。啊，奶哥，你快下去救飞哥，不会游泳啊！靠，我也是旱鸭子呀。那啥，我也不会游，开什么玩笑？水下那可是有怪物的。哎，看来我就是唯一的希望了。我会游泳，为了爱情，就算是刀山火海，我也。
小飞飞，我们来迎接你去天国哟。叔，大爷，还有李白兄，你们是来迎接我上路的吗？实在对不起，我没能保护好你们。剩下的朋友们，你们一定要平安呐、啊！再见了，美丽的世界。唯一会游泳的，表哥，我们该怎么救你啊？是特殊血液，好爽的感觉呀、啊！小鹿最爱的天线宝宝杀人了，飞叔叔快来救我们！吸食了特殊血液就能进化得更厉害了，果然如此，这种感觉真是无与伦比。再来一次，美味多汁的胖子就是你啦！来，让爷好好爽一爽。啊！死胖子，原来小鹿说的是真的，火来对付怪物，你们想办法救表哥。敢小看我奶哥，我敢。哈，哎，火翼舞之羽翼杀，抓住你了。哎哎呀，这又是个特殊血液的，你根本就打不过我。没有飞同志在，这些人果然都是废物啊！哎，还是先跑路吧。我有说让你走了吗，胖子？在场的全都要被我吃掉哦！啊！好恐怖！说好的快乐石头大作战呢？小燕子，接住！啊！这怪物我打不过，小鹿就拜托你了，快从水路走！什么快乐的大作战？其实只是我们一厢情愿罢了。现实那可是血淋淋的，快跑啊！咦，那两个小鬼竟然趁着那一下跑掉了。不过有你就够了。没有表哥在，我果然还是不行啊。表哥，就让我们一起上路吧。是大人，我知道可以怎么做的。小虫子发回信息，姓白的人类没有按计划成长起来，就在刚才溺水而亡了。知道了，看来只有北面的还能与我下这盘棋了。这狗日的怪物把我们抓来了要下棋，诛心节目就要开始了。窗内寂寞的人喧嚣不知停息，彼此想要什么危机，为什么一定要轻轻欺骗自己，谎言许诺吸引真心，总还有人在渴求努力就有奇迹，都说只是一场游戏，